老宅的铁窗上挂着鹿角蕨，门内有聊天声、碗筷碰撞声，还飘出阵阵香气。这是间文青质感牛肉面铺，店内的木桌木椅使用餐环境充满温暖气息。和风碗盘呈上的小菜牛肉面，光看就令人垂涎三尺。虽然店隐身在屏东市区巷弄内，仍吸引饕客闻香而来。他牛肉汤的那个味道哦，咸淡很适中，而且他牛肉很新鲜，而且那个汤头真的很，就是比较不像人家一般的很咸，或者是那个汤头很浓很稠，可是他的真的是很清淡，很适合现在的人养生之道啦。很 Q， 啊牛肉汤头也很好。开幕到现在可能吃了十来次了啦。哎，一想到就会过来吃，它这个有没有跟一般的牛肉面不太一样？它比较属于清爽清淡，口感也不错。令顾客赞不绝口的牛肉面是业者吴进惠一家人最爱吃的妈妈料理。吴进惠的母亲在高雄市场卖牛肉20多年，可说是挑选牛肉的专家。为了分享家传好味道，吴进惠与家人一起开了这家面铺，用10多种中药以及牛大骨熬的汤头，搭配煮得恰到好处的牛三宝，是招牌必点。汤面的话，三宝的话是牛筋、牛肚跟牛肉。那干面的话，一样我们有，如果不吃牛肚的人，我们有干，就是半筋半肉。我们的汤头呢是用数十种中药去熬制而成，跟牛大骨。那跟外面有点不一样的是，我们的汤头是属于比较清爽型的，那它比较不油腻，因为我们下锅之前我们都会特别把油滤掉，也比较符合。就是现代人就是健康饮食的观念这样子。吴进惠说，他以一期一会的精神呈现最好的面食，接待每位到来的顾客，推荐喜欢吃辣的客人加一匙手炒香辣酱拌面或配小菜，越吃越爽脆。店里的小菜有卤味、木耳、小黄瓜、豆干等，都是清爽助提振食欲。不吃牛肉的人也能点碗有满满的豆干和肉燥的炸酱面，配上一碗丸子汤，超有饱足感。屏东市这家面铺打破传统面摊感，复古又带有文青风格，超质感的用餐氛围以及讲究的餐食，让消费者有不一样的用餐体验。记者张如英、刘建荣采访报道。